年剧组召开庆功宴，张若昀、李小冉、田雨、刘端端等主创纷纷到场支持。当天，李小冉穿着绿色短 T， 梳着辫子，肤白貌美，腰细，走姿十分豪迈霸气。而张若昀则穿着红色大衣，在工作人员的带领下往各个厅走去，忙碌不停。非凡娱乐。